Hello，大家早安！今天是我晨跑的第6天，在2025年的最后一天呢，要跟大家分享我跑步体现到的重要观念，那就是比赛一开始你一定要跑得比平常保守。很多人在比赛起跑时就很嗨，一开始就冲出去，甚至超过自己的目标配速，但这其实就是你要跑爆的开始。马拉松是一项需要大量累积的运动，如果你一开始把配速拉满的话，你的心率会立刻卡死在高点。即使你已经意识到要降速，但往往已经来不及了。真正的高手起步的时候，会比目标配速再慢个10秒左右。先跑个2-3公里，观察一下，之后再慢慢往上提速，让自己的心率缓步提升，其实更容易达到你的目标。这是我去年跑崩1整年的心得。希望大家少走一点弯路，你只要前面忍得住呢，后面就等着开花结果。耶！跑完今天的5公里，那因为昨天跟 James 还有小顾一起练间歇，所以今天跑一个强度更低的恢复跑。来让我的脚动态恢复，追踪我，有空一起跑步吧，拜拜。